以下係介紹點樣喺牙科街症網上登記系統進行查詢抽籤結果及取消預約。抽籤當日，根據查詢抽籤結果按鈕上顯示嘅更新時間，即中午12時30分後，點擊呢個按鈕就可以查詢到今日嘅抽籤結果。所以喺12時30分之前，今日嘅抽籤結果係未出㗎。入到去之後，請輸入登記時用嘅證件類別及號碼。喺呢個例子，我哋用香港身份證嚟做示範。你只需要填入2項個人資料：香港身份證號碼及出生日期。如果你獲分配牙科街症服務名額，系統會顯示預約嘅詳細資料，包括就診日期及時間、籌號、診所名稱及地址。如果你因為就診當日有要事或其他原因去唔到，你可以點擊取消預約，咁你嘅預約名額會重新分配俾當日候補名單內有需要嘅人士。取消預約可以喺就診日預約時間之前進行。請注意，一經確認即代表你放棄所獲發的預約名額。放棄咗嘅名額係唔可以攞返。如果確認資料無誤，可以點擊確認取消預約。完成取消預約後，請點擊離開，返回主頁。